朋友们，又是大风浪表演。大鲫鱼，也是鲫鱼。这边收。 第二条，连上，哇，2条，老天妈！鲫鱼，上鲫鱼，上货，这2条大鲫鱼，这2条大鲫鱼，至少1斤1、2了啊。这种也是大货啊。鲫鱼，这条也是大货。大鲫鱼，这个更大一点啊。大鲫鱼啊，朋友们，去收第2网。 抖一抖，这条也有2斤多。漂亮啊！掉！哎，这网运气都太足了，掉，好蹦。 老铁们看一下鱼货，鲫鱼、鲤鱼、罗非啊，然后这里也是有一些啊，这个就不拿手伸进去搅了，这个怕被它扎了，那个手被它扎的还没好。好，今天风浪还是挺大的，起码6、7级风。这种风的话，一般这个鱼的话，它在那个底下，所以放那个长网的话，就效果会比较好哦。它也是适应这个季节。那咱这个收获也是很给力的哈。那下期视频再见，老铁们，拜拜。